你给我这个！我才不和你剩呢！这是不是你昨天剩的？什么老师你都剩就剩一点啊？这是炒酸奶，你看我剩不剩？哎，家里还真有炒酸奶机。怎么不见了？我可不知道啊。怎么办？哎，有办法了。正好家里还有点水果，今天我就给你做成炒酸奶，再给我剩，我就非得让你写100遍悯农不可。芒果有捣的，有颗粒感，更好吃。与芒果肉搭配炒酸奶，我只能说这个味道绝了。幸好泡沫箱的干冰没扔，试试热零下78.5度，你能不能冻成酸奶吧？哇，真的瞬间就凝固了。赶紧撒点水果和坚果，继续炒啊炒，这速度比冰箱快多了呀！再试试厚切酸奶行不行？码个3层差不多了吧？这么厚，得多等一会儿了，20分钟。哇哦，厉害了！水冲一下四周就能轻松脱模了。再淋个巧克力酱或者草莓酱，完美！现在我还真怕它全吃了。哎，炒酸奶没有炒冰机，我妈怎么做成的？不管了，我先吃了再说。哎，你给我找这个。妈，我要吃排骨。你过年收了多少钱红包4600，我要存起来。你存1年才几十块钱，你给我现在就能给你200。给。哎，正好你不是要吃排骨吗？我去帮你买，还给你做2种吃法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这我给你买的排骨300呢，你赚大了。看这排骨整整齐齐、可可爱爱的。我怎么觉得哪里不对劲？你都5年级了，你可以自己算呀。我给这个排骨焯个水，先把这大块的捞出来备用，一些小块的先藏冰箱，把大块的3面煎一下，但是不能煎太久，肉会老，微微金黄就行了。我得自制个腌肉的酱，洋葱怎么切才能不呛啊？切好的洋葱跟蒜打碎。儿子，帮我拿个碗。来了。烤排骨好不好吃，这个酱很关键。你怎么知道这些放多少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我烤的是意面，这些酱汁抹在排骨上，得抹均匀一点，腌的时间越长越入味儿。今天我给你做的是我自创的秘诀。不会是黑暗料理吧？小看你妈是不是？我要吃那种拉丝的芝士。那我就把芝士片换成马苏里拉芝士呗。好了，锅锅好了，再烧一层蛋液，回烤箱，预热烤箱200度，咱们等半个小时吧。没，到点了。哇，好香啊！给我尝一个。烫啊！趁热才好吃。真香！外面脆脆的包子里面的肉还能拉丝。这盘都给我。你怎么都拿走？这是排骨吗？这是我的利息。不是排骨2吃吗？另一种呢？明天给你做啊。哎呦，少壮不能力，老大徒伤悲。从今天起，我要。啊，这儿！哎，你要干嘛？妈，烤串是我学习的动力。学习的动力。这样啊，哎，我带你去吃一下真正的烤串，这样你学习的动力就更足了。关键是我还能去偷个配方，就是这儿，这才是地道的新疆红柳烤串。哇，这红柳烤串肉会比较厚啊，应该提前腌过。你看看。其实我最喜欢吃的是这个烤羊排，但它是烤，应该还经过了炸，比那个烤串的肉要更嫩一些，金黄金黄的。他们的一个招牌烤羊腿，这个肉也是比较嫩的，但是外面会有点油。应该是菠菜汁儿做的凉皮儿，像是米皮儿，其实他们应该叫酿皮儿。意外之喜的配方大小。哎呦，饱！吃饱了，你学习的动力该有了吧？还有点不足，可能还差个拉条子。你看这是啥？直接给你发起一个桃花的挑战，快来应战呀！桃花？这龙啊，这太难了吧？我辛辛苦苦崇拜了你那么多年，你可别让我瞧不起你。那不试试啊？经过1晚上的研究，我这几样工具也能将就吧？我现在要挑战的可是非物质文化遗产啊，着实是心里没底。熬糖应该是跟做糖葫芦一样的吧？我估着应该差不多是这样了。现在要开始飞檐走壁了，这是个啥？只是看着简单，实操就觉得自己的手是个猪蹄儿。好吧，继续第2遍，不能心急，不能心急。哎，这中间怎么连不上？原来是糖浆太烫了。没事，再来一次。哇，我怎么这么厉害？第3次就画出了这么好看的龙。怎么拿不起来？原来问题出在源头，赶紧向发起者求救。据说这个配方价值5000，原来还需要这么多材料和严苛的比例，还有温度。妈呀，快关，要糊了！
另外一个关键点，原来底板上是要刷油的。那再来一次，不断的翻车，感觉我的手法越来越娴熟了。这次的糖一上手就觉得稳了，很细的糖丝也能拉出来，但是没到最后一步，心里还是没底呀。更有飞雪着于风云梦，我是千里故人，青山迎白首，年少有节，枪声风流。你以为这么简单，其实中间还有胖蜥蜴失败，糖熬软掉了失败，画得太粗糙失败，所以这个我算挑战成功了吗？儿子，快看！这也太帅了！这也太帅了！爸，你看。没事，走，去撞击下一个挑战者。淋雨 September， 你敢来挑战吗？转盘接着。喂，小小，听说你很会处理家里的库存呢？哦，都是邻居，帮我处理一下呗。快点啊，我下午来取。哎，奇怪了，邻居怎么知道我会做鱼皮花生的？本来想拒绝，但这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哎呀，何况我也费不了多大事儿，那就一部分扒皮做成鱼皮花生，再留一部分不扒皮，做个糖霜花生吧。鱼皮花生的那个皮是一层有点膨化的面粉脆皮，让人想不到的是，这个皮是一个一个包上去的。做法虽然简单，但这一个个的包也是能累到手抽筋。包好撒点海苔碎，这是海苔口味了。炸的时候需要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，这样才不会使鱼皮裂开。炸好就是这个样子啦，看着跟买的差不多嘛。还是做糖霜花生比较简单。经过糖化的无数次翻车，我熬糖已经炉火纯青了，只要火候对了，不停的搅就能起霜了。喜欢厚一点的可以加点玉米淀粉，扒拉均匀就 OK 了。这夏天喝个小啤酒，就着这个不要太美。正好我也用自己家的花生多做点，装到密封罐里，随吃随倒点出来，平时当零食也是很棒的。哎呀，都这么久了，做好了吗？好了，我去给你拿。这么少？你个8碗就这么多呀？哎，我的碗！哎，这是你买的芒果吗？又没买。哎，是不是你小子用我手动下的单？这么大，可以做芒果糯米饭呀！你是不是得去偷个配方啊？不然做的不地道。这可是泰国地道的路边摊啊！这可是地道的芒果糯米饭，你尝尝。你看我就说吧，还是看我的吧，回家。哎呀，为了做地道的芒果糯米饭，我特意买了泰国的糯米，泡3个小时先。这泰国的芒果甜度还真的挺高，简单的切块自然不是我风格，这么简单的摆一摆，就成高颜值的玫瑰花了。颜值是不是瞬间就有了？蒸饭之前还有一个重点要处理一下，那必须得有香兰叶来提香啊。糯米泡的差不多了，就可以上锅蒸了。铺平，插上香兰叶，水开大概蒸个20分钟。这个时间来调椰浆，也需要香兰叶，煮出来才会有地道的浓浓的椰香味儿。哇，糯米饭蒸好了，哇，好香啊！蒸好的米饭盛到盆里。把刚才的椰浆倒2/3进去，拌均匀，静置个10分钟。剩下的1/3还需要调个胶质，待会儿浇饭用。最后把糯米饭盛到盆里，整个造型。扣盘子上，撒上花生碎，淋上胶汁，1份秒杀外面一切买的糯叽叽、香喷喷的芒果糯米饭，搞定！哇，这个口感真的哇绝了！哎，好了没有？好了没有啊？来，尝尝你妈做的芒果糯米饭。哇，太好看了吧！哎呦！老妈，我跟你说，还是你做的最好吃，所以我要给你买了一箱榴莲。下次我想吃榴莲仙草啊！这个小子有这种。